迎收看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是 Mike。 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上周五的澳洲情况。那么在上周五呢，澳洲股市是表现相对比较强劲，整体上呢，澳洲股市是上涨了 5%， 收盘是收在5854点。中国方面呢表现也不错，上海呢是基本上是轻微上涨 0.03%， 但是深圳方面呢则下跌 0.4% 左右。那在上周五呢，由于法国大选并没有开始，因此呢欧洲方面呢整体变化相对比较小，英法德三个国家总体趋势比较稳定，即使是有变化呢也都在 0.4% 以内。美国三大指数呢在上周五有轻微下跌，但幅度也都比较小，控制在 0.3% 左右。那么从现在来看呢，今天早上最大的新闻毫无疑问就是法国大选第一轮投票结果。那么从目前第一轮的投票结果来看，目前支持欧元区继续支持法国继续留在欧元区的呢候选人目前是领先。这一消息呢也导致的周一开盘的时候呢这个欧元对美元的价格呢是大幅上涨超过 2%。那么我们知道，现在既然这个法国离开欧元区的可能性从目前来看相对比较小，因此呢这个黄金作为避险产品的功能得到了削弱。黄金在今天早上因为这个大选结果的影响呢是出现了大约是8美元左右的下跌目前是这个战战兢兢的压在2小时的通道线左右。如果黄金价格进一步跌出今天早上的最低价，那么毫无疑问黄金价格将正式的走出一个过去3周以来首次的下跌。那么石油价格昨天也是在上周五也是受到了这个股市上涨的影响，是下跌跌破了50美元大关。那么今天热门话题毫无疑问我们就会来说法国的大选问题。法国大选的第一轮投票结果呢已经于这个上周日，也就是准确的说是今天早上凌晨澳洲时间已经结束了。根据初步投票的结果来看呢，目前是支持法国留在欧元区的这个叫马克龙目前暂时保持第一轮的领先。那么刚才说到呢，欧元区呢这个由于这个法国留在欧元区的可能性增加，使得呢欧元对美元的价格在过去呢也是大幅上涨。那我们要来看一下为什么法国的大选这么重要呢还不是因为呢有了这个英国这个欧元区不孝的子孙去年英国呢第一个作为欧盟，准确的说它还不是欧元区，它只是欧盟成员国，它第一个投票要退出欧盟。那么英国退出欧盟就给了其他欧盟的兄弟们或者说欧元区的兄弟们一个非常不好的带头影响它是为了自己的利益在衡量，准确的说呢英国呢是选民投票呢要让英国离开这个欧盟，并不是这个英国的政府自己要走但是从我们外界来看，英国主要就是为了呢不想接受移民政策以及一些不利于自己的政策。那如果欧元区所有的国家都这么想，那我想呢欧元区也不可能保留到现在。而法国和德国作为欧元区的发起国，也是欧元区两个最重要的成员国之一，这两个国家只要有一个脱离欧盟或者说脱离欧元区，那么欧元将势必不复存在而且是肯定不复存在，而不是呢仅仅只是可能。所以说这次法国的大选对于欧元未来的发展和走势来说是至关重要的。那么从现在来看呢，我们刚才说到两个候选人是胜了第一轮第一个呢是马克龙，第二个呢是姓庞姓乐我们暂且不用去记住他们的名字，反正呢一个是支持法国留在欧元区，而另外一个呢则是支持法国离开欧元区，因此在这一点上的政策大相径庭。他们如果不论是哪个人当选，在下周一的时候欧元都势必会出现一个极端的情况要不然就是大涨，要不然就是狂跌那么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呢，如果我们以客观上旁观者的角度，如果以金融稳定的大局来考虑，毫无疑问我们是希望呢支持法国留在欧元区的那位大哥上台他上台之后呢，第一欧元上涨，第二呢欧洲的经济将会在短期之内保持稳定。那么如果是第二个那个大妈像特朗普一样的希望使用的是贸易保护主义，以法国利益为重，
这位大姐要是上台的话，想必欧元又会有一场腥风血雨。那我们投资者呢，从目前的角度来看，从本周一到本周五这五天之内，相信呢欧元依然会是本周波动较大的货币。我们可以呢是短线快进快出，尽量是以24小时为交易单位时间啊，那么尽量做到呢在本周五收盘之前手上不要留欧元啊，因为你在下周一的早上你有50%的几率造是遇到大涨，但是也有50%的几率会遇到大跌啊。那么说完了这个法国大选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个产品。今天呢我们说的也是跟法国大选有关，说的就是欧元。咱们之前前两周一直反复说到欧元呢，曾经在今年的3月份有一次是突破了一个下跌的讯号出现上涨，但很不幸的是再次被打回来。而今天早上这一波大涨呢，则是又一次冲破了这个上涨的通道线。从目前来看呢，欧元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上涨，这个上涨是自去年大约是10月中以来的话呢第一次的上涨信号。如果欧元能够保持目前的上涨趋势，或者说下个星期的天，星期天第二轮大选里面马克龙先生能够再一次胜出的话，那我们几乎可以肯定的是欧元将会有更大的上涨力度。但是从目前到下周一这段时间之内我们从保守的风险考虑的角度来看，大家不要去猜，大家不要用重仓去压注在欧元上啊，因为虽然是50%和50%的几率，但是在不确定的情况面前，这个时候你不叫是投资，而是再叫赌博啊。那最后呢，投资者今天晚上注意一个事件，就是晚上6点钟的时候呢，欧元区的德国会发布他们的商业信心指数，除此之外，并没有其他大的消息啊。那感谢您收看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是 Mike。我们明天再见。